一系列的春天减脂季的课程，我是 Jonathan。 Hello， 我是妍妍。对，我们今天呢会来到我们燃脂派对 mini 系列，那在这里呢我们会一起去完成 mini 系列的全身训练和 mini 系列的马甲线训练，所以今天会是一个非常非常燃脂的小姐。那我们废话不多说，我们开始吧。好，来，跟我一起右手并步弹吉他，踏步，哎，准备啊，迈步点击手向前伸，跟着我们快速动起来啊，新进入直播间宝贝踏步拍手，准备踏步手向上举高，哇，现在开始啊，就是一个大动作，右左蹲跳，来了，先向右边蹲跳跳，保持节奏，保持节奏，手臂举高，甩甩，一边还有一次 OK， 回到弹吉他，哇，第一轮这样结束了，算是一个预热，接下来我们把动作更大，迈步点地，手向前，保持膝盖弹动啊，踏步拍手，手过头，来，迈步手举高过头，四三，右左单跳，手举高，右边左边，屁股向后推，哇，手举高，一个新动作来了，向前跑，你右左提膝向后退，右左提膝，准备弹吉他，哎呀，好多小伙伴送这个小心心啊，谢谢大家，跟着我们动起来啊，右左蹲跳开始了， Come on， Let's go， 下跳跳，哎，尽量把手向上甩啊，收起肚子，所有人准备向前跑，右左提膝向后退，颠儿起来啊，提膝来弹吉他，哇，我们还有最后一轮动作，如果你学会就跟着我们大幅度动起来，迈步向前伸手，来，踏步拍手过头，踏步手举高，哇，顶要送的 K 宝啊，收到了，爱你哦，右左蹲跳，所有人下上上，蹲低跳高，哇，有点热了啊，所有人准备一起向前跑，右左提膝来喽，来向后退，踢腿向前伸手，四三二，右左弹吉他，哇，喘口气喘口气啊，哎，我们的蕾蕾小公主，谢谢。好，那谢谢妍妍带我们一起让身体热下来，那下面一起来到叉刀舞，右左跳，右左右左，原地跑，这是前段时间非常流行的元素，是不是？叉刀舞，叉刀舞，来向前伸手，抬脚跟，然后手往上推，哎，右左滑雪跳，右边左边，用你的脚下外蹬地板哦，我们需要用上你的屁股的发力，好，停，打开双臂，从中间落下来，再做一次，向下蹬三次，跳起来 again， 三二
一，我们深爱的双脚迅速离开地板，感觉自己想飞翔，请冲向天花板，好吗？我们还有两次，加油加油！是不是现在已经感觉腿有点酸了？闭目。瘦瘦瘦，我们是直播，是直播哎。是的，我上去。不是录播哈，看衣服都不一样，是不是？对。好。等会儿。闭目。我们的优哥说动作好快，是的，这就是我们燃脂派对的标志性啊，快准狠。好，向右移动 shuffle， 左边，来保持这个动作。你的脚掌要踩地哦，again， 谢谢蕾蕾小公主送的礼物。原地跳叉兜舞，我有我们叫叉兜跳，对不对？对。伸手，全往上升，来滑雪跳，四三二一，原地跳。哎，我们这个瘦瘦瘦说第一次看，跑起来直播惊了，别惊别惊，以后常有。Cheers！ 哇 ，OK。我们稍微喘口气哈，然后可能是我今天没有戴眼镜的原因，所以他一直在流泪。纸巾，纸巾。对对对，稍等一下，我拿一下纸巾。是的，是的。谢谢露露贝尔送的小星星，还有李彤送的小星星，还有胖大星送的为 Jonathan 打 call。 是这样啊，直播间里有很多没有来跟练过燃脂派对的小伙伴，我建议你们大家下去之后啊，通过直播知道之后一定要好好去跟练一下，就知道我们到底有多有效了啊。好了，那我们继续来到我们的第三节，那在这一节呢，我们会继续去训练你的全身，我们开始吧。从臂部开始，右边左边，然后把双手打开，击掌，停住别动，提右膝，四个，下下跳起来，四三二，换左边，跳跃，右腿，我们的肚子要绷紧，左边，学会了吗？还有两次，哇，高能啊！左脚。好，停，跟我们一起去按着鼓点敲打好吗？ 1 2 3， 最后一个，停，蹲下来，四三二，宫廷蹲，回到中间，宫廷蹲，重新开始，打开手，击掌，
好，来站住别动，提起右膝，跳，左边，加油了，伙伴们 ，Come on！ 我们的白白白说播多久啊？25分钟。是的。最后一遍，加油喽！左边，好，停。哇，臀部厉害了，抬脚呼吸，那你的心率可以慢慢的下降。谢谢我们的62送的杠铃，爱你。好，放松。哇，我们刚才练习做了3个小节，那现在呢，你可以给自己稍微喝一口水，好吗？我们开一下弹幕哈。是的，我们的掌门哥哥说心率爆掉了。我还是要擦一下眼睛。是的，刚才孙老师去擦了眼睛哈，然后还有说大神一直在破音的边缘，没有啊，现场听还好哎。然后欢迎郑佳琪进入直播间，也谢谢我们雷雷小公主送的撩一下。然后我们的小伙伴说没事，等你擦汗归来，一蹦就到170加，是的，这就是为什么10分钟 mini 系列就是短平快嘛，10分钟之内就能让你出到真的前所未有多的汗啊。然后雷雷小公主跟我们姜子森老师表白了一波，说姜子森我爱你，我也爱你，我所以我爱这个直播间里的所有人。然后特别不好意思啊，因为其实昨天我们俩刚刚经过了一整天的拍摄，对对对，其实身体各方面的状态还没有特别的好，然后今天眼睛也不知道怎么了，一直在迷眼，所以非常抱歉。但是我们的课程呢还会继续，后面呢还会继续有10分钟的训练时间，那你们准备好了吗？那这第一节呢我们主要训练的是马甲线， OK， 开始吧，来伙伴们啊，我们会从 V 字步开始，那这一小节大家要集中注意力放在核心上喽，右脚左脚 V 字步，四，原地跳，哎，手臂举高，再来 V 字，这是我们的招牌动作啊，跳举手，继续保持动作，哎，你可以跳出自己的感觉，这个 V 字步啊，还有一遍，有人跟上。新动作来了，提右膝，看我们提膝扭转，提膝扭转，加油！哇，还有，哇，肚子收紧。如果可以，我们加上把手伸出去，来，哇，哈，伸转，伸转，记得扭转更多。再来，吐气，倒计时两个。倒计时一个，来，右左 V 字，再来一个，跳跃向上，来 V 字步，谢谢露露贝尔送的小星星啊，谢谢大家的礼物啊。还有，在这里有好多人说期待我们的新课，江德森，我不是已经上新了吗？刚刚上新啊，挥汗如雨，前天上的《燃人派对》范系列06套哈。提转，哎，没错，有人说了，我们上线的是羽毛球课程，是的，感兴趣伙伴快速去跟练啊！所有人加上手臂伸出去，下转，我，有人 Q 张大森在唱，下轮唱，一会儿唱，我们俩都唱好不好？来。走，跳起来，拍手 ，Go， OK， 向右，4、3、2，拍手，原地跳高举手，还有2套，那我觉得跟练过的人也必须跟我俩唱，对，这个环节绝对不能少哈、啊，是的，一边做动作一边唱啊，赶紧清清嗓子，准备了，来了 ，Go。
序这边，四、三、二，准备好了吗？准备好了吗？准备准备，一起走。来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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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这边，哎呀，有点喘呢，跳一跳。你们唱了吗？别光我一人唱哈。结果累的就是我们俩。跳，还有两排 ，Go。跳跃，这一轮我跟姜老师我俩不唱了啊，每次我俩唱，你们唱，看你们的喽。准备，体虚，左边四三二，摸脚踝四三二，再来，唱的，你给我练习到结束，准备唱。哎，对口型，对口型，把时间留给你们。再来，对口型，对口型。OK， 哎呦呦，来来来，喘口气，喘口气，摸摸自己的腰脊、眉脊。接下来，第二小节站姿的塑形，哎呀，我的舌头都唱歪了。来，手臂举起来，在头后，右边抬腿，落地，抬。落三次抬腿加一个提膝侧弯，加快节奏 ，Here we go， 三二一，膝碰肘，三二一，支撑腿微微弯曲啊，保持住这个节奏，再来四组，四三。二，收紧侧腰的时刻啊！来，准备这条腿向后迈弓步。来，各位把手伸直向下。四、三，重心前倾，提膝四次。四、三，能跳起来吗？走。四、三，再来一组后撤步，向下蹲，肚子收紧，手臂伸直，向下压低。重心前倾，提膝，四、三，跳高一点。OK， 呼吸一下，手放头，换另外一边，三次提腿，三、二，提膝侧弯。哇，保持保持，吐气啊。然后呢，希姐说我们的歌好听，精心挑选的啊。还有还有四个。同时谢谢我们雷雷小公主送的小心心，哇，有点酸，我跟你说，我不流汗的人，我的汗都进眼睛了啊。同样这边的腿向后撤步，四三，把手借我向下压低，提膝向前，单腿跳 ，Let's go， 五 three， 后撤步继续蹲。再来，手伸直，肩膀远离耳朵啊！提膝，五、three， 所有人一起跳，站定，呼吸一下，哇！手打开，再来一个，手来到胸前，右左提膝卷腹，这个啊，手肘碰膝盖，吐气把肚子凹向内。双手准备打开，放到耳朵两侧，对侧扭转。所有人准备，右脚向后撤的弓箭步，手伸直。OK， 提膝四个，四、三、二，跳起来，四、三，换另外一边 ，Go， 四、三、二。手臂伸直，提膝四个 ，Let's go， 五 ，three， two， 跳高跳高，四，三，二，右左并步，哇哇，累死了累死了，喘口气喘口气，这比录播累好多呀。
天哪、我觉得可能是咱俩没恢复过来，状态不太好。对，昨天我们一直从早上起来8点一直拍到了晚上8点。然后好，我们还有一个小节，在这个小节当中呢，我们会继续训练到我们的马甲线，准备好了吗？我们开始吧。先把你的双手放到肋骨两边，肩膀远离耳朵，先从左手开始向前伸，3、2，停，反边，肚子绷紧哦，一起向右边移动，左手开始出三拳，反边，右手开始出三拳 ，1、2、3，注意在这里，你要旋转你的胸，让你的腹斜肌加强训练，卷腹。卷身7次，还是右边，转身7次，向前跑，手举起来，开合跳后退，一个大跳，继续，4、3、2，哇！另外一边好吗？一个，向右移动，3拳，右手，你的肚子一直收紧吗？这是最重要的地方哦。左边，起腿，4、3、2，转胸，7、6、5、4，继续，向前跑，手在哪里？开合跳 ，jump， 喂，呼，OK。我们还有一个循环，准备了，向右移动，左手，右手，右边，提膝。前腹，换左边，转，向前跑，嘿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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准备了，准备了 ，jump， 喂，呼，呼。你们还好吗？我们今天的训练的部分就暂时告一段落了，我们还有一点点的时间，我们看一下弹幕，应该是他看一下弹幕，真的当我的眼睛来，我们一起沟通一会儿哈。我们那个小伙伴一直在喊爷爷加油，张子森加油，然后还有我们药寿23斤说特别特别好，第一次跟练，然后还有路贝尔说最后一点力气再给加油，看来大家真的训练到位了，还有人说汗已经飞了，是吗？真的吗？像我这样是吧？看那非常高兴大家呢能一直喜欢我们的杨氏麦队课程。那当然如果你是第一次参加我们的杨氏麦队课程的话，如果你喜欢它，你可以在我们的站内搜索燃脂派对，然后它会有5个系列。那今天我们上的是 mini 系列，它会是用短时高效的方式带我们非常非常便捷的去燃烧你的卡路里。那正在上的呢是我们春天减脂季的课程，虽然现在已经到了春天的尾巴，对不对？对，但是春天还没结束哈，趁着在夏天来临之前呢，多上一点我们春天减脂的课程，去让你燃烧大量的卡路里，去让你马甲线可以出来，好吗？那同样给一个建议，一周可以训练2到3次，每一次训练的时候呢，挑我们春天减脂季课程里面的任意2节课进行组合，我相信你一定会有非常棒的效果。是，很多小伙伴说还没练够呢，还没练够，赶紧在站内搜索燃脂派对，对，我们天天都能见哈。